我们的乐队厉害吗？来，我们给我们的乐队一个掌声。尤其是中间那一个，来站起来一下，国定。他今年刚刚考完统考，不是今年，几天前。所以我们乐队的练习，我们的唱说会要配合学校考试，因为我们有一个未成年。然后我们的吉他手，他白天是设计师，不可以讲做装修，他会生气。他不止白天是室内设计师，刚才我们在后台休息的时候，在等候的时候，他还在跟 contractor 吵架。saya kasih you tahu itu hitam bukan putih。然后我们的人肉点唱机 Nicholas， 他是我们里面最有实力的那一个，他就是一个职业的钢琴老师。然后我们的贝斯手 David 最帅那一个，他白天也是有他的职业做 sales 吧。所以如果我告诉你一群啊，我你不用讲，四十多岁，我43，我的乐队2岁，也就是说我41岁才有乐队。但是我们不是一开